2018年9月30号周日早上6:20了，这是我们今天早上一两个小时前到现在连续录影的第十部，第八部啊，第十部，好快，兰诺洗毁，这应该是李翊君，是啊，兰诺洗毁，看他们标题 OK 吧。Shattered was this mirror， 是破碎了，是破镜难圆，是啊 ，shatter 粉碎。那为什么 shatter 放前面呢？你注重，因为韵尾的考量 ，shatter、ter 跟 mirror 两个 t 跟一个 r 跟两个 r 跟一个 r 是啊。好，再来看了。我不明白这世界为什么会让我感到那么多忧伤。我不知道相爱的两个人留不住一个褪色的诺言。我不了解沧海桑田能将一切改相信的事改变。我不相信付出过的真心要收回就能收回。我不明白人世间的聚散只因为我们所缕缘分。我不知道这是你的借口，还是我把爱想得太天真。我不了解天长地久要用这么多的寂寞来等，是你让我的心痛一天比一天深。无奈人在风雨中，人在雨中，人在风中，人在雨中，人在爱的岁月里漂流。你我不能从头，不能停留，不能抗拒命运左右，想挣脱为爱带的枷锁，消灭为爱点亮的灯火。一个破碎的有缘，破碎的梦寐，一个破碎的缘，破碎的美梦，留它有什么用？让爱走，让爱拥有自己的自由。9月13号。这个好像很多人点播，我记得。It's likely before the last death, this pair of couples love had no ends. I used to believe not any romance would meet its own dead fate, unless two lovers just followed how this world had forced themselves. Could endure time's wash as well as those of space.But the warrior in love actually bears no lies, even out of date. Gone with snows and rains. Upon those embers, birds were not able to start once again. Shattered was this mirror. It's hard for us to make it up as before. It's hard for us to make it up as before. Let's break up and let it go.Let our love state its own past people and get its final freedom on its own, of its own. 还是好像很多时候都像这样子。如果一对恋人呢，他生命没有结束，那他们彼此的相恋情谊就不会终结。这样看法，我曾经以为是真的。没有任何的恋曲会碰上它结束的终点，除非恋爱的两者照着这个世界强迫他的方式做，可以忍受时间与空间的冲刷，但是呢在恋爱中的战斗时啊，基本上他忍受不了任何一个谎言，不管谎言多粗糙，是吧？基本上啊，爱意就随着雨雪纷飞了，在那个燃烧的残烬上面，我俩是没办法重新再来了，是吧？破碎的是这个镜子，我们很难把它复原，
就像以前那样，我们分手吧，就算一切去吧，让我们的爱向别人去叙述吧，叙述我们曾经之间有这样一段爱，就让真正的自由找到他的所属，是不是？6月19，9月13，啊，或许吧。李翊君，那这首歌的歌词是，歌曲是什么？不晓得。啊，诺言是诺言，丁小文词，过去了。2018年9月30号，周日上午6:24，我是小宋，小宋在板桥府中站发声。